就是跟其实跟隆乳手术用的材料是一模一样的，传统的就是食盐水，装生理食盐水。那另外一个大类里面填充的是细胶，就是跟早期第一代、第二代的溢乳是不一样的，它里头的细胶是粘着性比较高，所以比较不会像液体这样流动来流动去的细胶，所以台湾目前应该还可以取得的就是这两大类。至于食盐水的植物有什么优点，它其实它最大的优点是第一个，因为我们是把外壳的袋子塞进去之后再打水，所以它可以用比较小的伤口。那第二点就是呢，食盐水的植物它如果万一这个外壳破掉了以后，它水就是流掉了，就是被我们身体吸收掉了。不过目前的果冻细胶在安全性上，我觉得绝大多数的情况下应该还是算安全的，各有优缺点。那不过因为但是这两者除了这个之外，触感上水还是跟细胶还是有一点点差，对啊，其他就看青菜萝卜各有所好。溢乳植入它最大的优点就是手术时间短，因为材料是准备好的，开封了就可以使用，所以它的手术时间不用那么长。那第二个是伤口也不用那么大，因为它不用牺牲身体的别的地方，所以这是人工植入最大的优点。时间省时间，然后伤口比较小啊，不用挖东墙补西墙。它的缺点就是第一，通常我会跟病人说，人工的东西啊没有保固终生，就是东西用久了都会坏，所以一旦如果这个植入物有破损啊，或者是有其他问题需要修理或换零件的时候，还是得要再开一次刀。那第二个，人工的东西它只要植入身体里面，身体就会产生一层膜把它包起来，那一层膜叫做荚膜。那如果我们身体产生的这层膜很软很薄，很像保鲜膜，那大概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包在这个植入外面的这一层膜变得很厚很硬，很像一个硬壳一样，那这个时候如果在乳房身上，我们就会说啊，这个叫做荚膜挛缩。那荚膜挛缩会有什么问题，就是这个乳房就会变得摸起来或是看起来就怪怪的，摸起来就硬硬的，所以甚至会有缩紧的感觉。在重建手术的病人身上发生荚膜挛缩的机会其实不低，这个也是溢乳比较常见遇到就是结果不是很喜欢的原因。那第三，植入物最怕的就是外面的皮肤包裹的那一层皮状况不好，所以万一伤口愈合不好，有细菌跑到里面去的话，那产生的感染就会非常难治疗。我们也会跟病人说明，就是说一般因为感染而不得不把整个植入物拿掉的几率其实也不算低，那文献上从可能 1% 2% 5% 都有这样子。那最后还有一个，其实是最近这十年大家全世界的整形外科比较关心的话题，就是这个人工植入有没有可能引发另外一个癌症，就是有一个所谓乳房植入物相关的大细胞淋巴瘤，那这是一种淋巴癌，那长在溢乳的周围，溢乳外层的这个荚膜上面。那其实它是一个很罕见的疾病，那其实如果早期发现，它其实治愈的几率是很高的。这点在乳癌的病人身上倒还好，因为他们的确在我们台湾很好的这个健保系统之下，他们都可以很规则的接受追踪治跟检查。那这些问题相对在自体组织的重建上面就不太会发生，几乎没有什么困扰，这个在自体组织上面是几乎不可能发生的，所以这是它的优点。那缺点是什么呢？缺点就是第一，一定要牺牲身体另外一个地方，所以主要会选择溢乳的病人，通常在我看来多半就是他希望比较简单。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有一群病人是他很瘦，可是他想要顺便隆乳，那他想要趁这个机会就两边一起升级，那这个时候他通常就也就是会选择溢乳的材质，比较有机会就是两边一起变。